大家注意看啊，把西兰花放到开水里烫一下，出锅啊，瞬间就是一道美食。那还能好吃吗？老好吃了，清爽不油腻，有营养还下饭，99%的人呢都没有吃过这道菜。烫1分钟之后啊，咱们把西兰花捞出来，然后呢放到凉水里边去给它过凉，迅速降温，这样它的颜色更绿。西兰花这样烫完之后啊，咱们给它过完凉，然后呢烫过的西兰花啊，其实比你用盐和面粉洗的更干净彻底。这个缝隙里边的什么灰尘呐、农药残留啊、杂质虫卵啊，这一烫啊全都干净了。洗干净之后啊，咱们把它捞出来，控水。西兰花啊，咱们给它顶刀呢，切成小块。西兰花又被称为蔬菜皇后，西兰花里边富含大量的维生素、膳食纤维，还有钙。咱们家老人、孩子、孕妇、宝妈妈都应该经常吃。切完的西兰花根啊，千万不要扔，这个腌咸菜特别的好吃。我把这个腌咸菜的料汁比例给你们放到视频结尾，需要的哥姐们可以截图啊。咱把这个切好的西兰花放到碗里。碗中咱们打入鸡蛋，磕鸡蛋的时候，咱们在菜板上敲一下，不要在碗边敲，在碗边敲蛋壳都进来了啊。咱们来上一勺水淀粉生粉，很多哥姐妹说炒鸡蛋有的时候发柴发老，对不对？你放点粉呢，它锁水 ，Q 弹弹的。然后呢，要想鸡蛋不发腥，咱们家里有陈醋、米醋都可以啊，筷子蘸几滴，一搅，这样的话呀，鸡蛋一点腥味都没有，而且呢更加蓬松，更加嫩。每天我都会用心分享一些做菜的经验和小技巧，也麻烦您帮我点一个小红心。在家想吃啥不会做，随时都能找到我。小董祝愿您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财源广进。感谢大家了啊！搅好的鸡蛋液咱们倒入盘中，调料非常的简单，加入炒菜1半的盐，放一点白胡椒粉。好吃的关键，咱们放上1小把南极磷虾肉。哥姐们去挑的时候啊，买这种烘熟去壳7成干的，这个磷虾肉它是可以直接吃的。根根揪揪的，越嚼越鲜。南极是地球上没有被污染的海域，南极磷虾呀，不但干净，而且味道鲜，营养好。它蛋白质含量比牛肉还要高，钙含量是牛奶的10几倍。咱们家有老人孩子，应该经常多吃点它。炒菜你就放上这么1小把就行啊。好多哥姐们还是用那个虾皮做菜呢，虾皮啊，有的时候齁咸的，吃着还牙碜。这个皮的营养啊，那肯定没有肉的营养好，对不对？对呀，超市里边也有卖的，我们酒店都在用这个南极磷虾肉做菜，只做优质品质，美味至上。这一包净含量100克，配料表很干净啊，只有南极磷虾，没有科技狠活，蛋白质高达67%。你去超市里买这样1包磷虾肉，要不要20多块钱？要吧？正常买5包是不是要100多块了？对。现在厂家有个大活动，视频左下角我给你们挂个链接，39.8块到手5包，划不划算？划算呢。很多人说我没吃过没尝过，万一收到手不一样怎么办呢？我再给你们多加2包作为试吃试尝。来，收到货，打开这2包，包包子、包饺子、拌馅，炒菜做汤，你放一点尝一尝，真的溜鲜溜鲜的啊！好吃就这慢慢吃。如果这2包吃完，你有什么不满意的也没关系，2包吃光了算我的，剩下这5包你联系客服申请退货，我不让你多花1分的冤枉钱，7天无理由，运费险全都有。现在下单到手一共7包，1斤4两的好品质磷虾肉，哥姐们不要贪便宜去买那种小作坊给你们用陈年旧货，加了色素、香精翻新加工的，那个根本没法吃，买到家呀都后悔，全扔了。天气热的时候啊，咱们用的是泡沫箱加冰袋发货，收到手里之后啊，你们打开包装箱，把虾肉放冰箱里去冷冻保存，能放1年12个月。这个磷虾肉啊，它是海产品，做菜的时候啊，咱们稍微少放点盐就可以。搅拌均匀，准备下锅。热锅凉油热完锅之后啊，来点大豆油、花生油、菜籽油都行，这样炒出的鸡蛋色泽金黄，味道还香。然后呢，油热之后倒入我们的蛋液，哇，用小火炒啊，先把边缘的推到中间去，让它熟。小火啊，咱们给它摊平，晃一晃，半煎半炒，鸡蛋边缘凝固了，会翻勺的像我这样，翻一下，不会翻勺的用小铲子铲成块也可以。炒成这样就可以出锅了，特别的嫩。出锅，漂亮，太香了。这西兰花炒鸡蛋呢，放点磷虾肉，特别的鲜香。学会这道菜，赶紧分享给你身边喜欢美食的朋友。你看看这小菜炒的啊，没毛病啊，朋友们。都说西兰花不入味不好吃，你像我这么做试试，放点鸡蛋，放点磷虾肉，这咬在嘴里边，老鲜老香。这是小虾肉，看这虾仁。没吃过的哥姐们，赶紧拍上1单尝一尝。炒鸡蛋啦，拌馅你放上一点磷虾肉，特别的鲜，根根揪揪的，老好吃了。